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。好，这就结束了三重。最后我们等一下，欢迎你，我们这个第二轨叫做高高低动作，一二恰恰恰，这个步伐就出来了。我们是用高低动作来跳这个步伐，男生。好，一二恰恰恰，二二恰恰恰。那我们会教简单的步数呢。好，那如果你不知道跳这样的跳，一二恰恰恰，二二恰恰恰，就这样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教两种，如果你的基础步我没有教过，各样的基础步会教，就可以跳这个动作就可以跳出来。好，那你真可以跳螺旋转，螺旋转会比较那个比较漂亮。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，一二恰恰恰。你这是螺旋转，好，那啊，各位，我们都会把那个动作呢困难跟简单的跟你讲，那你。